大家好，现在是2023年的7月31号。看看这个杜家坎小清河这个桥，现在已经通塌了，8个桥孔还剩1、2、3、5个，剩下3个都被冲塌。刚才塌的时候，桥上的车大概有6、7辆已经掉水里了，冲走了。现在水是越来越大，看说现在这桥的水的深度大概有。天边夕阳再次映上我的脸庞，再次映着我那不安的心。这是什么地方？依然是如此的荒凉，那无尽的旅程如此漫长。我是永远向着远方独行的浪子，你是茫茫人海之中我的女人。在异乡的路上，每一个寒冷的夜晚，这思念的如刀让我伤痛，总是在梦里我看到你无助的双眼，我的心又一次被唤醒。我站在这里，想起和你曾经离别情景。你站在人群中间，那么孤单，那是你破碎的心。我的心却那么狂野，把墙都冲塌了，中间隔离带也没了，全走了。完蛋了！把木头都下来了。你在我的心里永远是故乡，你曾为我独自守候，沉默等待。在异乡的路上，每一个寒冷的夜晚，这思念的如刀让我伤痛。总是在梦里，我看到你无助的双眼，我的心又一次被唤醒。我站在这里，想起和你曾经离别情景。你站在人群中间，那么孤单，那是你破碎的心，我的心却那么狂野。总是在梦里，我看到你无助的双眼，我的心又一次被唤醒。总是在梦里看到自己走在归乡路上，你站在夕阳下面，容颜娇艳。那个车亮了，当时是不是车上有人呀？就是有人。哎呀呵，完了，有人可危险了，有人不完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呀！我们下车吧，下车。而且那个车上还有人呢，你看看。